警方攻破毒品分装厂，逮捕以杨姓大哥为首等6名嫌犯。来看现场状况。找到，怎么了？警察，手机先放旁边。无人帮清堂以及民政会共组织毒品分装厂，我在日前执行拘提搜索帮派首脑。 杨姓男子等犯嫌。警方在毒品分装厂洗出大量制毒工具，另外还有毒品原料卡西桶以及29包毒咖啡包成品，现场还查扣疑似贩卖毒品，所得9万多元现金。会追查到这间制毒工厂，是因为今年5月发生的一起死亡车祸。当时34岁吴姓男子吸毒后开车，撞上停等红灯的朱姓骑士，再撞到对向的自小客货车。朱姓骑士被猛烈撞击力道，撞到当场没有生命迹象，送医不治。警方循线追查，发现吴姓 男子开车上路之前，先跟另外一名吴姓药头买药，锲而不舍，这才追到2个帮派合作开设的毒品分装厂，一举铲除毒品源头。全案依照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、过失杀人罪以及公共危险罪移送法办。